啦啦队女神林湘之前在社群平台上分享她的私服穿搭哦，立刻被眼尖网友发现，这旁边的铂金包非常贵气，而且还是很多名人封场的限量包款，也让大家好奇说这个包包到底是真是假哦。原来说林湘她最近是担任了手游品牌的大使，业者都特别提供了限量的包款作为抽奖大礼，而为了验证这个包包的真伪哦，还出动了专业的鉴定师。确定这个铂金包是如假包换，是真的，而业者也不计成本，精心准备了这个抽奖礼物，也成功在网络上引发话题。